只要你会烧开水，就能做好吃的麻辣香锅。水开下明虾和各种喜欢的火锅丸子，焯烫五分钟，再下喜欢的蔬菜，煮熟捞出，锅内热油。下煮好的食材，准备一包麻辣香锅调味料，先放半包，味道不够再加。翻炒均匀，加一把芝麻和香菜，麻辣香锅就做好了，味道跟外面的一样好吃。